留下了赤裸的回忆，导致的沉睡下去，可能将会持续十几倍努力，留下了赤裸的回忆，导致的沉睡下去，可能将会持续。来吧，穆斯林兄弟，现在是觉醒的时期，带上信仰和勇气，履行丢失的教义。来吧，穆斯林兄弟，现在是觉醒的时期，带上信仰和勇气，履行丢失的教义。我们是穆加里，不是的敌人会攻破。